搭配刑警在外等候，看准时机攻坚破门。黑衣男子立即被压制，警方更逮到这处诈骗机房内，电脑满满的投放资料小广告，才发现诈骗集团现在已经完全客制化。诈骗集团层层分工，除了系统商跟工程师联手在平台架设网站，再以每个月10万元为代价出租给诈骗集团，而广告商廖姓嫌犯就负责在脸书、YouTube、IG 投放诈骗广告。165报案后，广告被封锁，廖姓嫌犯在教导机房用不同名义重新上架广告，半年内不法获利高达200多万。而这次警方会成功破获，其实是因为台美合作，台湾警方掌握账号，因为是境外公司，寻求美方追查调会员资料，找到源头。经过我们的清查，总共有300多个投资网站在被放到这些网络上去，对民众实施诈骗。台美合作成功溯源到诈骗源头，过往诈骗集团以为在脸书、Google、IG 等平台诈骗追查不到，现在假账号通通无所遁形。